我操，这么多故障码！到底是什么原因能让这位尊贵的宝马车主从香港花重金拖车到我们广州总店维修空气减震？原因就是4公子链需要车主更换4条空气减震，加上人工费居然高达10万，这你受得了吗？所以车主连夜叫拖车来到我们广州总店，来看我们是如何给他完美修复回去。你觉得我们这样的维修方式，什么价格你会接受呢？评论区讨论一下。修减震找小换，靠谱。